Hello，大家好，我是蘑菇鸭。就像标题所说的，我昨天发烧了，37度8，最高的时候达到了38度2，然后一直没有退烧，就去了医院。这里说一下我的情况，给大家参考一下。我现在人在武汉，27号的时候我出现的咳嗽症状，但是不是很严重，我就没有太在意。包括现在我也是轻微咳嗽。29号早上的时候，我洗完澡发现自己的面部非常的热。照镜子的时候，发现自己的脸有点红，我就用温度计测了一下自己的体温，结果发现居然发烧了。其实我当时有一点懵，我以为是洗澡造成的。之后又隔了3-4个小时又测了一回，还是37度9。大概到晚上8点钟的时候还是没有退烧，我就骑着我这个小电驴去最近的定点医院去做检查。结果刚到医院就被暴击了，门口正好有一个39度的患者，还没有做检查就已经直接在门口晕倒了。我当时真的是害怕极了，然后赶紧进去挂号，去分诊台量体温，去发热门诊排队。因为医院夜班就只有一个医生嘛，前面还排了大概有20个人，我就在那里等了大概4个小时。期间有一插曲，就是因为我到那里的时候都已经是晚上12点了嘛，他们就把一天所收集到的那种疑似是新冠的病人的唾液样本送到这个金银潭中心去检测，然后他们说大概有320多个人，也就是说像我们这种比较偏远的医院，每天都有300多个人疑似感染，而这个疑似的话大概是在38度3以上它才会疑似。之后到1点多终于排上我了以后，医生对我进行了简单的询问，就是问我咳不咳嗽啊，有没有哪里不舒服这种。之后就让我去做血常规和 CT 胸部的一个 CT， 肺部 CT。之后做完检测呢，再回到医生这边，然后医生告诉我这个肺部 CT 是正常的，血常规也是正常的，但是确实有低烧，也找不出发烧的原因，不能排除这个新型冠状病毒的可能性。可能是因为我的抵抗力比较好，所以发病不是很明显，需要自行观察3天到1个星期。他还给我开了点药，看看能不能退烧。如果这几天退烧的话，就是好了；如果没有退烧的话，就还要去医院进行复诊。最后还说多喝热水是重点，一定要多喝热水啊！事情就是这个样子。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是不是新型冠状病毒，不过我现在所有的症状就是轻微的咳嗽，然后还有就是发热，还有一点腹泻，感觉有点像新型冠状病毒这个病，但是好在不严重，希望这几天可以退烧吧。我看有一个治好的说，每天喝50斤水，然后多吃维 C 的橘子啊什么的，也可以提高自己对这个病毒的抵抗力。那什么，我也不多说废话了，祝大家平平安安的吧，包括我。希望我们下期还能再见，拜拜。最后给大家看看医生给我开的药吧，他说这个药也能预防，有这个莲花清瘟胶囊，还有阿奇霉素片，还有这个是磷酸奥司他韦胶囊。如果你觉得自己也有哪些不舒服的地方的话，可以买这些药过来预防一下。不过这些药都挺贵的，大概100多块钱吧，就这3盒。哦，不对，是4盒。这个莲花清瘟胶囊比较多。